放上去，那这个时候黑桃 A 自然而然就是翻过来的。然后这个时候说，最后一张黑桃 A 是老大，所以要麻烦一点，我们要转个2、3圈，它才可以翻过来。好，仔细看，这里有4张 A， 普通的 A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1、2、3、4，4张普通的 A。